大家好，在今天晚上开始，连续三天228的假期了，许多朋友准备要出去游玩，而天气形态呢，在现在我们就来告诉大家，先来注意到旅游啊，这往中南部走，明天的一大早开始都是个晴朗的天气，但在北部地区呢，还是有一些些的零星的短暂雨，还有东半部地区，可是温度的状况在礼拜六的时候将会比较明显的再回升了。但是到了礼拜六的下午以后呢，北部东部的雨的部分都会要停下来了。可是你要注意哦，早晚仍然是有一点偏冷，早出晚归穿着方面要保暖。到了礼拜天啊，温度的差距会变得更明显，南部地区中午甚至可以达到26、27度的高温，北部地区也有到达20度的高温。但早晚的天气形态来说呢，日夜温差会比较偏大，约在15度到14度呢。可是啊，这样的比较暖的天气就只有在礼拜天。那到了礼拜一第三天的假期来说呢，随着北方的东北风开始增强，冷气团开始要南下，但你不用担心，因为各地依然是天气晴朗，但夜晚的温度在周一晚上往北走有点冷，因为夜晚温度又会掉回11度了。你会说，那这11度的感觉就像那前天晚上一样，所以可是有一点不同哦，湿度减小了，所以啊，这风寒指数来说相对的就下降一些了。周休假期记得要出去游玩，礼拜一的时候多穿一点点。就来看一下这张微卫星云图了。云图上我们先来注意华南的云带，有没有看到还有一些云带在这个江南以南到华南地区，但是你注意哦，我画了这条线，你有没有看到整个云层正在逐渐的在往南的方向走，而且整个云系的发展来说正在逐渐的减少。为什么？因为北方的高压系统已经开始带着干燥的冷空气下来了，所以呢，整个干燥的冷空气即将要通过华南之后再往台湾方向。明天早上只有在北部地区、东部地区有一点点的短暂雨后，就逐渐要转为一个多云的天气。但你开个车啊，过了这苗栗以南呐、啊，可只有云层量多；过了嘉义以南，可是太阳高高挂呢。天气状况来说，明天的云层会再减少。那高压呢？高气压的强度其实都是偏弱的，所以啊，在我们台湾上空，明天的温度形态来说会比今天再上升。但我们雨量图上也可以看到，今天的短暂雨只有北部地区的桃园、新竹、台北、基隆、宜兰这些地区有点短暂雨，明天早上的雨大概也都是这些地方呢。但其他各地来说呢，要注意另外一件事情，什么事呢？就来看一下动态的云图了。动态云图上可以看到，整个水汽的发展量来说正在逐渐的减少当中，可是呢，晚上到后天的时候呢，中南部清晨行车的时候要注意，因为容易会有雾的状况。可是你到高山旅游还是要小心，小心什么？别感冒，因为高山的温度在夜晚仍然都是在那零度上下，穿着要注意。到了下个礼拜一早上，冷空气下来，但是是干燥的西北风吹进来，各地依然是天气晴朗。晚上的话，最后一天假期，晚上多穿一点。来看一下温度了，我们先来注意到晚上。今晚温度14度，跟昨晚相较之下又略升一些，但明天白天的高温还是维持在16、17，因为这台北地区、北部地区云层量比较偏多一点呢。但下午以后云层减少，温度有机会再上升，中部地区的高温可以到21到23。有没有看到嘉义23度，阳光出来了？没有阳光的台中地区大约在21度，晚上温度早晚有点冷，穿着要保暖。南部地区晚上骑车要注意哦。但白天高温25、26度呢，风的部分在恒春半岛也都变小了，东半部地区只有东北角到宜兰的雨多一些，花莲、台东只有零星短暂雨，但云层比较多，到山区旅游要注意会有雾。而东外岛地区来说，马祖跟金门夜晚温度大约在10度上下呢。我们来看看未来一周了，先来注意到明天的雨的部分，到了中午以后都已经逐渐停了，天气在中南部先好转，到了北部地区下午以后好转。礼拜天出去玩好天气，礼拜一的时候冷空气下来，但是是干燥冷空气，但你在礼拜一到海边去游玩，阵风会开始变大了。礼拜二还是冷气团影响，但到了礼拜三的白天，气温开始要回升。下一个礼拜来说，都是晴的天气。看看大陆了，先注意到北方的温度形态来说开始回升喽。但是呢，在这长江以南地区来说的话，云层量是比较偏多一些的。小丁宁给您个提醒，要特别注意的是，往东走的朋友还是要备雨具。清晨的时候，在中南部地区会有行车。小心，继续锁定中视新闻。日历，请大